死刑的枪声响起，台湾还有38个死囚正在等待执行，只是现在他们却传出了一线生机，因为原本行之有年的连升条款是指刑事判处死刑以及无期徒刑的再上诉案件，在审理时还是会分案给原本的承办法官，却一直被诟病违反法官随机分案原则。实际上现在的大法官会认为，过去这样的内规本身可能是会有违宪的问题，也违反刑事诉讼法一个很重要的原则，让法官法定，让每一个这个被告他都有权利受到不同省级利益的保护。曾经犯下路政撕票案女保险员分尸案被判死刑定验的邱和顺，就大力主张连升条款违宪，宪法法庭已经并案审理，如果审理确定违宪，这样一来包含邱和顺在内的38名死刑犯都可能获得重新审理的机会，审判确定以前恐怕必须立即释放。重新审判的过程当中，这些被告因为已经没有一个最高法院的有罪判决确定在，那他是不是要马上先当庭释放？我们认为说，如果大法官确实有这样子的想法，恐怕也要先将相关的配套措施处理好，否则的话恐怕会造成社会的动荡。一旦判决违宪，社会大众不止人心惶惶，而且这些死刑犯都被关押超过5年，未来如果犯案甚至可以申请刑事补偿，重点是调查期间重获自由，再度在社会上啪啪走，犯下重大刑案最后却可能因此逃过一劫。连最高法院今年3月都不愿废除连升条款，宪法法庭和执政党口中强调的宪法意识和人权立国，可能成为杀人免偿命的通关密码。华视新闻黄先生陈建安台北报道。嗨，我是庄宇杰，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